全新制作的客家戏曲来了，这摆要表现较多无同样的主题，爱情戏剧元素的才子飞花魁、时尚机、总冲的神仙太戏、王子求仙、观音娘得土、鼓励人心、土地教化的绣球机、真假新娘、人错用茶，我带本观众看到无同样的新戏出。5月27日时，每礼拜一到拜五，下午头6點半到7點，好看客家戲曲嘅觀眾朋友，聽錯要記得看哦。